既然被健人教练点名，本人就恭敬不如从命。啊，这么有意义的活动，我们也共襄盛举。当然在这边哈、啊，我也点名三个人。第一个，那个叶氏家族，叶新维、廖佩玲夫妇，你们算一位啊。第二个，羽球界，啊，40岁不败的男人柳公志，古早味餐厅的老板，你就下一位。再来就是啊，我们啊，中收，还有精英队最令人敬重的队长之一林敬坤林先生，你就准备接招啊。啊，这边我已经准备好了，冰块。哇！好啊，要开工啦！当然了，要拎冰块之前啊，我要先讲啊，除了渐冻人的活动的议题，大家都关注哈、啊，希望大家。罕见疾病、癫痫症啊，台中家福中心的一些哈、啊、捐款，大家也都不要忘记了。好，这也是我在这边希望大家能够共襄盛举。来了，韩修，哇、哦，呜，哈哈哈哈哈哈，好，谢谢。